掰开给你们看一看，今天下午熬的猪皮冻是不是很好？然后配上这个蒜泥酱汁，可好吃了。就家里面的那些冰箱存货可以适当的捯饬了。这个是我之前熬猪油剩下来的一些猪皮，给它解冻了以后，你就放到锅里面，放入葱姜酒去腥，煮多久没有什么讲法啊，你就煮到猪皮软了就可以了，大可能就是7-8分钟。捞出来把肥肉要刮干净，不然油会很腻。然后表面如果有毛的话呢，你就用刮刀刮一刮，或者是用那个镊子把它拔一拔，拔干净就可以了。用剪刀剪，或者是用刀切成这种小块。清洗的话呢，其实你用亲手抓也可以，你也可以放点盐或者是小苏打，给它们抓捏均匀以后，用温水冲洗干净，冲个3-5遍，清澈了以后就差不多了。其实猪皮冻并不是说如何去清洗，如何去切，主要的是这个比例吧。这里我就分享一下我个人的一个经验，就是你不管你切了多少猪皮，你找一个容器，倒入没过猪皮的水量，或者是多半指的，就像煮饭一样。你看这样这个做法其实就是清蒸的水晶猪皮冻上锅去蒸的这个做法啊。香料就是葱姜八角，去给它蒸1个半小时。那今天我不清蒸，我想要水煮，那这个水你就是3-4碗全部加到里面啊。这个因为我们在水煮的过程中，那个水会慢慢的少一点嘛。同样的香料也是熬了1个半小时，先大火煮开，转成小火慢慢的去给它焖煮。怎么判断好了没有呢？就是用筷子夹一下这个猪皮，是不是很软了，一夹就断，然后摸这个汤汁的时候是不是发黏，这个基本上就是你可以去判断出来。如果真的是按比例来做，第一是比较辛苦，第二就是如果是说我今天剩的这一些不够，那我是不是还要去买一点猪皮了？那也没有必要，你就参考一下我个人的经验。然后冷却以后放到冰箱冷藏凝固定型。因为我是今天现做的，下午我做了那个姜撞奶以后吃了一点下午茶嘛，然后就熬好了以后就放到冰箱冷藏，冷好了以后我就放到冰箱冻了一下，冻了以后就凝固的快一些。看一下切开以后是不是啊？你就给它切成片啊，啥都可以。这一碗的话呢，我是把那个水放到这一边多一点，我想明天做早餐，你可以猜一猜明天早餐是啥。自己怼了一点蒜泥，放上生抽、陈醋、油泼辣子，再来一点香油，给它们搅拌均匀，淋在这个猪皮冻上面，撒上香菜，可好吃了，真的很好吃。我觉得水煮出来它虽然没那么水晶，但是它的味道是真的很香，你们也可以参考一下。还剩一点酱汁，我搭配了一点剁辣椒哈，我自己喜欢吃剁辣椒的那种口味，给它拌了一点干豆丝，今天2个凉菜。这些香菜、胡萝卜丝、葱姜蒜，我搭配了1块这个里脊肉来做一个锅包肉，就你给它切成厚片，用刀背拍一拍，加入1小勺的盐，给它们抓捏均匀，清洗干净。这个是提前我用水泡了一下这种土豆淀粉哈，把上面的水倒掉以后，把这个粉浆裹满这个肉，再加一点食用油拌均匀。其实今天的主菜是我们的猪皮冻，这个只是简单的过一下，大家稍微的看一看，东北朋友可以给我建议，看看我做的好不好。我第一遍就是先给它炸到定型以后，第2遍升高油温给它复炸1遍，炸到特别焦香了以后，我就偷吃了2块，可好吃了。然后料汁的话呢，就是这种9度米醋，家里面喝汤瓦汤的这种汤勺1勺，再加1勺白糖，少量的这种生抽，给它们怼啊均匀，搅拌均匀以后就放到油锅里面，就少油给它熬一下吧。我这个其实也没有什么比例，就按自己的一个理解来做的。挂汁了以后，你就把这些配菜，然后炸好的肉片，给它快速的翻拌均匀，裹上这个糖醋汁水。这是我今天做好的锅包肉，看一看，给你们听一下啊，是不是嘎嘣脆？我感觉我比我们这边的饭店要做得好。泡了2天的狗抓豆，真的我是第一次吃，然后也是第一次处理，我不知道到底是怎样才会好，这也是朋友给我寄过来的，就泡了2天啦。这个刚开始是这个样子倒的时候，然后给它就是煮啊，也没有煮多久，我可能是煮了10分钟吧，然后这个是黑的洗不掉，煮好以后我就泡了2天。有朋友说要撕皮，就想问一下，在泡的过程中他没有没过那个水，他那个表皮发黑咋办？能不能吃？所以我今天没有炒多少，我怕明天把他们2个撂倒了哈，就稍微炒了一下。如果明天还能够正常更新的话，应该没啥问题。然后最后炒了一个青菜。我们今天的晚餐就供大家参考一下啊，都是大盆菜，但是呢又光盘了。明天早上再见，拜拜。